先生，睇《圣贤先论》论文，现在讲到第47页，第47页，也是说明什么文中的念想顺序，顺序呢有提顺用顺，现在是讲提你用顺当中啊，有两种，提是差别言。上次讲过，现在我讲的就是天意平等言啊，可盘在76页最后一行，是哈天意是平等言，就是解释平等言的意义。平等言的论文上说明讲，平等言者，一切诸佛菩萨概念吐槽一切众生，此言顺序恒常不杀，以同体之力故，随因见闻以先庄严。所谓众生亦以三昧乃得平等见诸佛故，两行难解论文啊，就是解释平等言的道理。用帮助平等言呢，也是常在生长上至究竟佛告乃至正在行菩萨都是菩萨啊，只要是破无明正法身的菩萨，加开啊，对于利益众生的心嘛，都是以平等心嘛，宽待爱护一切众生。所以讲用网络平等言呢，平等言者，一切诸佛，一切是众宝观啊，十方三世一切诸佛，一切菩萨，因为这菩萨最大含度是等体以上属体以上的菩萨啊，即将能够将佛平等。那么不过菩萨发心嘛，都是希望度众生啊，所以一切诸佛一切菩萨概念吐槽一切众生，概隆重通通，无论哪一位佛哪一位菩萨，这个念力从初发心说法的念力目标啊，都是要吐发一切众生，使令一切众生得到解脱，所以为之吐槽一切众生，一切总包括三界六道啊，三界六道的一切众生，诸佛菩萨都平等了，而来吐槽的使其得到解脱。此言顺序恒常不杀，诸佛菩萨爱护众生利益众生的太慈悲心嘛，此言一言采取该啊发生该作用上普遍顺序来使众生呢启发其该强烈的顺序，使其能够以真意转无明，消除这个烦恼妄想，西方佛陀。所以诸佛菩萨压发众生的海比心嘛，不是有杀你的时间，很压很爽很爽，就是讲从其发心到成佛，成佛以后千未来之念念而突发众生而利益众生，这种的太子比心嘛，从来不曾杀你过，一向就会安的。这诸佛菩萨要慢慢有两种的太比心，很上存心而来突发众生的心嘛，念念讲究无尘他呢，以同体之力故，以照言是讲，因为诸佛菩萨所证的法身，所谓痴心倾向心的离体啊，让我们众生呢冲撞并无差别，所以诸佛该痴心倾向心所形成的境界，一个法身普遍呢
差了嘅一切众神心中同时普及，所以覆盖平等心宽众神啊，所以讲一切众神皆是祝福心内嘅众神，莫离开祝福啊，祝福嘅畅行老众神嘅啊真理自信，样样啊都是相同嘅，唔会下离嘅，样样都而引托众神呢、啊，是给人叫啊百全合格，齐扬佛陀。所以佛该法身，老众神该法身离体，所谓自信请相信，所谓佛心中央也该离体，并无差别。所谓是同体啊，一个同体呀、啊，站在佛该立场看。因为讲一切众神老祝福同一个心体，并无差别，所以是平等。佛的智慧，佛的唯的神通，这个力量都普遍了，宣示众神，而来利益众神。因为其他种的同体观念的缘故，所以恒常念念不散，来宣示众神，使众神能够啊消除烦恼。思想不同，所以讲佛与众神同一离体，不是同体，一个同体的想法嘛，才能人反复好像一不容易了解啊。比如说爱是爱，你是你，你我他，讲你一个身体，让别人就相同呢？平常有一句话讲，看到别人的痛苦，爱人感觉到的痛苦上老爱去感受到痛苦重要，所以就是感同神受，感觉像同一个身体，众神受苦就像爱受苦一样的。而祝福看众神呢，由于察知，像一个来自啊，用一次的观念嘛，普遍观啊，观察一切众神，并没分别，没差别，平等普遍，所以就是同体的观念。一种同体的意义啊，俺们反复好像却不容易了解。实际上，俺们一切众生的心力彼此都是互相啊，都有相同的所在。举个例子讲，像那个艺术喜好之一的啊，香菜人蔡顺，香菜名顺，就是汉朝人啊。就是西汉结束王莽篡位啊，那么广武中心干哈子跟人出差后汉书，后汉书王记载蔡顺的故事啊。蔡顺是一个家庭环境清贫穷，生活过苦的人，一个母亲亲落草不堪啊，母子相依为命啊，所以蔡顺为了中央一个母亲，孝顺一个母亲，生活上啊，就只能去山当中捡草买木，捡草买多个钱来维持啊母子的生活。所以这个生活都是极其辛苦。每年只要一天假，就要上山去捡草买。但是呢，有一年啊，你在山当捡草的时间，家母亲啊，都不敢慌啊。突然间有人而来请蔡顺，有事情而请蔡顺。可是蔡顺从山当中捡草，而且母亲年纪很多了，也没办法去山当中捡去。加上进退两难，不知怎样办好，又不方便讲话，跟讲一张来，因为就有事而请去。但是底下不知怎样办来通知去，那么这个老母亲想不出办法吧，咬手指，想把这个手指变成最后用牙齿去按。咬到出现不痛，一个手指一咬一痛呢，蔡顺在山当中心痛，心就痛了，所以母子连心。蔡顺在山当中心痛就感觉到，呀，个情况可能啊，不可能老母亲怕有某个事情，所以就没讲，赶紧卧在旁边哦，赶紧走回去，回去不看，一回到去呢，就赶紧啊。就去请这个母亲说啊，妈妈到底有什么事情呢？就哦，没有什么事，有一个人要来请你，
亲友近的事情，他还没办法可以喊你，不定从那边，还咬数字，那数字还出现，咬数字，看你不敌么？没想到真经你就敌了，因为母亲咬数字，他就心痛，心痛就想到要家庭上让母亲不听有事，赶紧走回来，所以不是母子连心。你凭你阿姨给故事来看呢、啊，既然母子连心。那么祝福平等爱护众生啊，像慈母一样哎，啊，那众生如果晓得念佛呢，不忘佛呢，能够百成合格，也就像财神一样哎，啊，母亲咬手指啊，即刻就会心痛。可是俺们俩都念慈众生呐，一向百个合成，在三界中轮回流转啊，莫讲话佛的手指咬到出现，佛的手指咬团体，俺们也唔得呀。何无感觉？人人就是上辈啊，无上困，根本啊那个心老分无上接应，老分无上应。因为你众生心老分无上应，所以佛虽然平等爱护众生，平常平等一法，并无分别。就像慈母的心爱护慈母同样，可是众生不会感觉，无感觉的人人呢，众生的业障沉重，体力的。烦恼业障所杂比啊，感觉佛的慈悲心啊，得不到受用，所以那个同地的因缘，看财神母子的故事就可以记得啊。那么既然凡夫母子的感情，就有按属性的能够母子连心，能够互相啊发生两种的功用，何况哇，诸佛菩萨。已经清净诸法的理性啊，察证真义，那以凭自己的神通为力，而来啊，令民众生爱护众生，必定能够去容易做到的事情。只是众生压力极其沉重，不容易响应，发生两种情况，好像是这个目睹看不到的人，你讲再讲啊，交到这个身上，可是他不会感觉，也看不到。人人就是俺那个众生的烦念呐，把那个烦恼压装受杂逼啊，见唔到佛讲，人人就是受了病。他站在佛的立场就平等，无差别，一切人皆如中央按来爱护。所以讲，随因见闻呐，以先庄严；随众生应当而见到佛的时间，佛就现身，不去见到啊。应当而谈到佛说法的时间，佛就说法。本就闻到，所以众生应当爱见佛、爱闻法的机缘，佛随时都能显现。啊，只是众生念念都在百觉合成，无老佛心相应，所以不见不闻。佛既然随顺众生以现各种庄严，就是讲佛使众生得见佛，佛使众生得闻法，这就是所谓啊所显现的庄严念。就是通照共用，佛所实现的不是一个三轮依法，三轮的想法不可思议，比如心能观察众生的境界，口能随众生的境心说法啊，身能现种种神通感法，所以众生意义上面乃得平等见诸佛故，两句啊说明讲佛平等爱护众生。但众生有多样的长途障能叫老佛的佛心相应呢，而得三昧。众生如果能叫依佛法修行得正三昧啊，就能老佛相应，就能平等见诸佛。三昧就一三昧了，心意就是三摩提，三摩提凡神中国法就是真听真受，得到三昧的人得真听真受的人就是灵验经的圆通，得到三昧的人，他就能够老佛相应。这个三昧除了非常两种讲法，一种是指能破无明真法身的菩萨，为之真的三昧，真正的三昧，该就是要出体以上，啊，出体、凡夷体、凡夷体以上的菩萨，开始能够破无明真法身。其中念念平等普见诸佛，所以初地菩萨、二地菩萨以上，其爱见佛随时都得见，
啊，也在华严经三才同志五十三禅行啊，第八就有啊解脱庄稼的说明啊。第二见佛随时能见，那随时能见佛的眼睛就是第一眼呐，能叫破一分无明，真一分法身。那么这个法身老祖佛的法身相同啊，所以你想要见佛随时得见，所以而正是什么将能叫平等见，该就是真正能够平等以佛相应的见佛，除去以上，也是第一种啊。听一种的说法，你众缘盲证除去的果位，盲有破无明正法身，正在用功修行的时间，只有你能够得什么，你听的时间就能见佛啊。众缘盲有破无明正法身，只要你有听经，能够听行嘛？啊，你听就能见佛。像过去的祖师，像庐山慧眼太师，啊，一生呢、啊、三次见佛，该都是在听经中间，你听的时间见到。那么过去去到罗修行，过生太德，给他用功，你听的时间能见佛。该就是靠三昧的听力，意思就是讲，盲有破无明正法身以前，一个要菩萨解位啊，是回向位以前的菩萨，都要才靠听力，一听就能见佛，出听就能上人重要。而就是普通一般修行人，一个你的功夫神速，能一听也能见佛啊。而诸佛菩萨太子太比，只要你心地清净啊，佛就现前。所以讲菩萨清净念尚有必净空，众生心水清，菩提养现中。讲诸佛菩萨像天空中的清净的日光中央啊，常常就有在那个天空上，天空来比这个比究竟空里的上游比竟空啊。众生心水是清净，水是清，莫有通清水，天上的日光就会显现在水上。那么众生心水清净，诸佛菩萨就显现在众生心中，就从众生心中显现啊。所以说众生心水清啊，菩提养现中，菩提是国家，是诸佛菩萨都能养现在众生心中，随时能够显现。因此之故呢，一个是等地以上的菩萨，不是一听，随时能见；等地以前是回向以前，该说一听将能见。一听心水就清下来，心水一清，祝福就显现啊。要见祝福菩萨，就在听经中啊，随意能够见到；出听又老上人重要。所以念佛的人，一个人念念不忘佛，一念上瘾一念佛，念念上瘾念念佛啊。所以说你能够晓得念真念佛，老佛上瘾一才听经中啊，随时能够见到，不一定而等到啊某个时间，非常是说一心不乱。那么只要你心清下来，念真着念莫妄想的时间啊，佛就能够显现。不过在我们平常用功修行啊，不必勉强求见佛啊。因为勉强求见呢、啊、容易发生残误，随顺因缘，佛现在见不现，念念心中有佛，不必勉强求这个现象的见，应当而地金刚经上讲过啊，这个实践上求啊都会挣脱。所以你明白这个道理呢，不必勉强求见，因缘神速自然能见。所以众生只要依这个三昧的力量，就得平等普见一切诸佛。所以我们说那得平等见诸佛故，也是说众生能有听力，随时能够见佛，佛并无分别，平等普应，只要你以佛法相应，佛就显现啊。你还就是说为了平等眼，平等眼呢、啊、参在佛的立场高，前面的差别眼呢、啊、参在众生的立场高，
啊，所以众神与祝福应当是念念相应，只要你能够啊不忘祝福，时时福都现前。下面牧师他第三解释，解释就是前面是永远的可盼望啊，先六条，然后角色，角色就是分别解释的跟差别元老平等人，差别元平等人都讲出了，那么就回到那个前面哈，意思哈是正确二撇的三段文，意思哈是正确二撇的文字哈分三段，第一种票第一撇是撇是就是分别解释提准用准。现在的接下去毛斯哈第三解释就是从是正确二撇的分出来的第三段，众票撇是第三就是解释，就总结上文显示体循用循的综合的意义，所以是解释。懂不懂啊？此体用循是分别复有一种，上面所讲的体循真与相信的体循并列的用循，这两种的道理啊，体的循是并用的循是，如果这个分开来说明呢，又有两种的差别啊，所以讲富有一种又含有两种的分别，任何会议哪两种呢？下面就列出这两种了，一张未相应，未凡夫逆生除法一菩萨等，以意意是玄息，以心力故以能修行，为得无分别心，以体相应故；为得此三样修行，以用相应故。第二段解释体一为相应，下面是体一段以相应。要把按照相应呢，众神心劳祝福心相应啊，众神心劳祝福心相应，所以是相应。第一段是讲众神的修行将处罚满破无明正法神，就还不能完全老夫响应，所以按照未响应，未就是满有满有的多老夫菩萨响应的功能啊，那种修行人老夫菩萨还满有响应呢，下面列出来跟满有响应的这一类的众神的未只汉文上面讲像凡夫一类，凡夫啊，众之三界六道众生，逆生之三文言讲，三文人言讲人，这两类众生称为逆生人啊。除法一菩萨，除法一就是除法心，一就是心，将除法菩提心的菩萨啊，也包含多十心、十处、十行。都是回向啊，那都是回向，即使回向啊，也还蛮有完全与不相应，因为其还蛮有破无明，只是破见识分，破见识成啥分，所以包含在内。现在两位诸法一菩萨呢，必告他诸众诸法心，尤其是出以前的这位的菩萨啊，因为两三类众生，凡夫为一类。三界六道众生，逆生为一类，三文言讲，除法一、除法行菩萨为一类啊。这三类众生等，因为啊，这个修行方式用意，用意是去学习，学习就是修行了。比如我们参加每日啊，佛事上做完做功课，参加修行人参加做完有功课啊，平常念佛、初禅。修自观、持住，也通通都是玄息。玄息也用枪形的玄息啊。一老一是玄息嘛？引导二弟哈，凡夫老一生人哈，只能用一是玄息。一是呢，包含前六识，眼耳鼻舌身前五识，并一是体六一识啊。主要是体六意识的作用了，它包含前六识在内，前五识也统统包含在内啊。
三夫人那些三家六套众生并一生生长都以这个提起吃的都很分不出不能感受所以凡夫一生就能用意识转接用体六意识修行那人大家修行都是靠体六意识只有体六意识去分别心哦两个佛法哦两个佛经啊那种运动要么念佛要么清楚要么修这些都是靠意识作用上面这些意识啊只提起是就是前面跟五意那是菩萨菩萨既能体会提起是个作用所以菩萨能够对此提起是个念佛方面能够守住提起是个念法真正一个提起是转身枪法所以而自己转身平等心智众人忙转是以前菩萨的确有提起是所以菩萨不但能够用意识提六意识用心也能用提起是来用修行的功夫所以这个论文上说意识这三章是个分别哈凡夫一生中意识用心前六识啊菩萨不但能够用前六识来用心也能用提起是这个意识指提起是既然能够用提起是来用心用心就是修行啊那么几个修行功夫啊这三类人啊忙破无明正法顺以前几个修行的方式啊靠信心所以说以心力故以能修行我有信心有信心将会修所以心界行真啊先生以信心然后求对佛法的了解所以唐经啊研究教理啊这就是求对佛法的了解了解以后将能够修行以界脱行所以心界行都是太修行真是过所以你看三类人凡夫啦医生啦初发心的菩萨啦都要靠个信心以那个信心啊的神意力量的发心修行啊这样人就修行没信心就不能修因为他为的无分别心用意识去分别用意去分别也都含有分别心这个修行啊分别念天分别身啊分别好坏分别有了无了统统还在分别心中你还不能没分别无分别就是没分别到那个长途上没分别呢破无明以后分破无明分真法身将能够没分别现在忙有破无明以前就是是非相以前的菩萨统统都还有分别心所以靠这个分别心的修行所以忙有得到无分别心无一得无分别心以体相应忙有的部分没钱就不能老发生离体相应体是发生个离体就是自信情相性还不能相应因为忙有真发生原因就是忙有破无明所以忙有老离体相应啊所以因此只故呢为的吃菜要修行忙有的都吃有吃菜个修行的方法要修行的作用啊修行的作用修行的作用呢也还不能吃菜就是靠有粗眼有粗眼顺境后修所以忙有能够像等地以上的菩萨破无明正法身他就不是讲话而来去分辨不是讲话而来去要么去操作不是有功用所以因为他还忙有得到发生离地相应的缘故所以还忙有能够自由自在去怎样修行啊，因为不能吃菜造业修行，就不能以用相应。用是诸佛菩萨加予众生的功用，那个用就是指前面的平等眼，平等眼的用，平等眼的用呢？因为诸佛菩萨本来平等，可是你的功夫蛮多，还不能够相应。功夫蛮多不能相应，就是不能以用相应，还蛮有能叫老佛菩萨。啊，突发众生的妙用还不能够老去相应，差一些些的。是回向菩萨已经接近相应的境界，那么一个是三贤位出行相，三贤位的菩萨呢，逆天能相应，出天有老平常人重要。所以，等到等出以上十出位，出出以上的菩萨，就只有逆天，天功逆天就能够相应。啊，就能够见那个发生离地，就能相应。出天老常人重要，
香港人家的反腐根本是十四年就都还蛮少的啊，所以初心这样做就开始，所以他就完全而靠素人，而且感应者努力，这样人就成就。也就是讲，未上瘾的人类，易上瘾哈，那就是还难讲。你咋易上瘾？为发身菩萨在无分别心，以诸佛自用上瘾，为依法的次元修行，玄息真义，灭无明故。也就是提用玄息两种因应该听一种。前面未相应就是很忙有多破无明正法神的个改变，就最高的情况也都是是非常菩萨啊，都很不见相应。现在两位听一个意相应，就是等替的菩萨意相应者，要么已经相应的呢，你在意相应就是为法身菩萨，法身菩萨啊，就是讲几个修行的功夫已经从三千位往上进，多了十身的体一位出体啊，等出凡一体，破一分无明，真一分法身，该就为是法身菩萨。破一分无明，真一分法身的法身菩萨啊，几多了破了一分无明，真一分法身的开始，就得到无分别心，心就不是用分别来起作用，可以不必起分别了，所以平等心嘛，平等人不起分别，以诸佛自用相应，因为不起分别，就老诸佛的平等的太智慧啊，比各种的太没有用，完全能够相应啊。一分法身真的就老祖父的法身平等无异，就有一分相应的功用啊。从此以后几个修行等一体以上啊，一次呢完全依靠所破的无明以后的所现的法身，以法身的力量顺着法身的妙理，以法啊往前进修行。所以这种修行啊，按照次元修行，你为什么会讲次元呢？会写到音韵啊，音韵修行，次元修行。一个次元哈，唔会讲错的，唔是修，不过一个修法嘛，唔是靠粗言，唔是靠粗言。三言为以前的菩萨都要粗言，按照言修，言言的言，言修靠粗言，真能修。比如说我们凡夫完全要靠粗人，凡夫是无粗人根本不会修行。比如说你无看到佛像，恭敬心生不起来，不会发心拜啊，你无拿到念珠，不会想念佛，这就是靠粗人，无粗人不会用功。所以多了等体的菩萨啊，破无明正法神了，完全以其所证的法身的力量，自然而然修行，按照真修，真是法心，真与自心，以可真与自心的本能自然修行。一个情况啊，前像长江太河，上来多个河坝的中心点啊，我听个水下有一直流动下去，那么多个要长途呢，不是人工去撑船。算来问我建个水路，自然而然啊，建等水路往前进啊，按那个自然，算来还是行，但是不是靠力量了啊，初地以上的菩萨还是修行，他不是去靠粗言，不是粗言，全意真心理地的没有用啊，所以完全为是胆痛，胆痛依靠所证的法身的理，顺着法身的力量，自自然然往前进修啊，所以为了自然修行。那么是修行的功夫啊，完全玄息真义自信啊，修行功力玄息了个真义，真义的作用就越来越殊胜，那么无明就越来越感受，最后靠两种力量把那个根本无明完全消灭，灭无明故。
所以小行功夫尽识准义，准义的功力一出往上升，那无面就啱啱受咩，一出就往下受咩。所以最后到了定觉菩萨，最后破一份神相无明，无明一完全破了呢，无明就消灭了。所以不是灭无明，顺准义灭无明。那么顺准义就是破一份无明，正一份法身，正一份三德，按照一切都神佛为止，就无明完全破尽，法身完全丢尽。那就是解释的文字，总结上文显示依法修行啊，能够达成的目的啊，由此得到成就。根本反过来，只是他提示结判谈与不谈，俩就是前面的枪拳哈，两枪拳这个中文哈啊，叫四谈啊。第三是准一个枪拳，现在是枪拳也讲的了。念个选修，枪个选修，统统讲的。现在提示他总结上文，判断讲话，准与老无明的两样东西呀，有谈处的，有不会谈处的，有按你个差别。就是说，无明必定要完全谈处，准与本心本来也是不会谈处，一直往前进。所以论文讲，复次念法。从无知以来，玄虚不贪，乃至得佛后的有贪，相反玄虚则无有贪，亲以未来，此因缘何？以准以法上玄虚故，妄心则灭，法身显现，喜用玄虚，故无有贪。两一贪文总结上文上面讲。前面所讲的念相玄虚嘛，念法玄虚就是无明玄虚，无明的念法哈，多了最后就会消除，会完全断的。准义的相法哈，千未来之不会断的啊，所以无始无终啊。意思就是讲无明无始有终，准义无始无终啊，无始有终的无明所以有断。无始无终的真义，所以无谈啊，所以按照结判谈与不谈。复次就是讲，念相玄虚讲完之后，还有一段法师要上面讲，念法从无始以来啊，玄虚不谈，念法是根本无明，并一切烦恼，无明并烦恼种子，并其所起的现象各种，念。无明念法嘛，从无始以来，一相有两个事实，一相就会按呢，所谓玄虚无贪处。从过去来看，无明念法一切玄虚无贪处。而到那下呢，那下怎么谈？乃至得佛，后则有贪。得到成就不高，乃至六特中间的修行，经过三千十生的阶位，都定过修行啊。到了最后成就不高，得佛得到成就不高，后得有谈。成佛以后无明就谈相，一到成佛无明就完全谈清，无明完全谈清呢，所以无明啊，就是无始有终。过去一向差不多几个年次，一向就有，他多了你修行成佛了，那无明就谈清了。只要神像无明一谈，无明就谈出了啊，这个后在有谈，后神佛以后，到了神佛过，无明就谈清了。所以无明是过去无始未来有终，神就不过，就无明就消除。要用念法玄心，无始有终讲，枪法玄心嘛，这不有谈，枪法。有准义玄虚的想法，修行以合乎修行的想法，就是拜成合格以后啊，想法从开始发生修行玄虚啊，你要个准义玄虚嘛，过去一向无始也有准义，一向玄虚无始以来无明老准义同时其中啊，
他千方面面寻求真意之心，一直寻求，到了将来神就不讲，不会谈主，轻易未来，因为无始以来该发生离体呀、啊。等到神就复过以后，完全清真，完全显现了，个清为了就永久意思，没有谈主。所以法神也个真意无始无终，无开始也无结束，清为了就永久啊。所以神就复过以后，清为了就度众生，并无停止。所以讲清以为了，此因缘哈，此法神全心不会谈主，清为了这个眼睛，也个因缘有蛮讲呢。让你们他们解释过，以真意法上全接故，因为真意之心从来，你从你发心开始认真修行啊，无明消除了真意继续全接，真意之心这个法身上上继续全接的缘故，所以妄心怎么妄心就是指无明啊，无明所起的妄心妄念，真意全无明，最后无明没了，妄心也就没了，也就没妄心。所以妄心没了以后呢，法身就完全显现出来。啊，法身就是指真意本心，本来起就该法身离体，所谓自性清净法身。一个自性清净法身，还能在众生分上，只有自性清净法身。等到神修复过，按照离垢没有起法身，垢烦恼。无明烦恼，完全远离无明烦恼的教养啊，迷渺到知觉的法身离体完全显现，讲到离垢没有去法身，俺们凡夫众生只有自性清净法身，无离垢没有去法身，神修复过就彻真离垢没有去法身，所以离一切烦恼垢啊，迷渺到知觉的法身显现了。从此念念起用全心用突发众生的没有用，神佛以后突发众生的没有用，亲为了知念念全心故无有谈，因此是故法神离体的真意继续全心，不会有停止，不会有消灭，所以说谈就是谈处，法神不会谈处，亲为了知，所以法神离体真意全心无始无终啊，从来有真意本心，那么清净以后一直清为了知，不会停止。那几台上师讲中自由自在，想爱突发众生的几人，有几人神说到各地方去突发众生，事先不向神托等，或者向菩萨的神分到各地突发众生，一直清为了知，没有停止。比方讲，现在俺们大家平常说恭敬慈仰的太比观世音菩萨。第一件神修复过啊，他不像我那有些个过去正法名以来第一件神佛，可是他为了度众生该天靠方便，事先做菩萨神，现在该观世音菩萨啊，他虽然一件神佛，可是他的真意内存没停止，为了太比心而突发众生，所以事先观世音菩萨的神分来在十方世界啊，现身说法，因以何神的徒弟先何神啊，为众生说法，所以诸佛菩萨都重要。一旦神就真觉，第七个神佛以后，第七个本身的事情就没事情了，不是办第七个的事，转做徒众生的事。徒众生只是给因众生的几人，有缘的众生，给多几人神说，随时显现去徒众。比如我们的高祖师迦牟尼佛，他讲因为他见识张神佛发法经的数量变很广，释迦世尊在沉淀的全球一经神佛，那么第二节神的神佛呢，那只是事先突发众生的前高方便，先把向神托，实际上救援的全球一经神佛，所以发明经很广，释迦世尊先报神佛的时间啊，波神的卢沙那佛，伊讲那个法妙经的时候，有一句话讲：我今来自世界八千万，结果挨来了娑婆世界，像两回安的事先应神出家修行神佛，做度众生的事情，做了八千次。法妙经讲八千次，该还没讲像八千次，听听，那只是用在两个世界事先度神的机缘，像两回世界是从哪里？
已经经过八千次。那么过去就让叫来沉淀叫来释放世界突发众生的机缘，该不得经过千万一次。所以诸佛菩萨一旦究竟正觉成佛以后，念念继续突发众生，并没停止。不过多加第七加本身的事情已经完全做完，次加模式了，只做突然的事，只做突众生的事情。那么菩萨一个满成佛，那也就一方面次加而破除烦恼团无明，一方面做突众生的圆满福德的事业，所以菩萨而福慧双修。所以因此之故呢，一总结上文讲，无明无始有终，无明最后都成佛就破除了，完全就消灭。发生离地真意之心，无始无终，从来起就轻微来机，就现实没有用，不会停止啊。另外就是总结上文的音译啊，多两位为止哈。那个是心生灭门哈，心生灭门的两摊，第一摊真实自心生灭因缘相啊，因为真实自心的生灭因缘相有两摊，说明念想生灭是第一摊，念想熏习第二摊，多两位念想熏习也讲完了。接下去啊，就是是心生灭门的第二摊，念思哈第二，现实胎生体相用。那对前面的是心生灭门的第一摊，真实自心生灭因缘相，该是第一摊。第一摊就多两位故无有摊为止，讲得了。接下去的论文就是第二摊，现实胎生体相用。下面的论文呢，终于显明开始这个胎生离体现象，并且没有用，所谓的现实胎生体相用。胎生就是众生心，众生本一个真心离体啊。前面开始说现实胎生，就是胎生体心论啊，说明众生本一个法性就是众生心啊。所以这个胎生的体相用三种的道理综合起来说明，所以不是现实胎生体相用。现实胎生体相用该论文呢有两摊，第一现实体相，第二现实用。前港第一摊现实体相，相穷体现，所以体相不相离，港体同时就港相，因为体并无形相和港家乡见明几个离体，所以体相合并来显示，所以体显示体相，然后让体呢显示用啊，用是指这个各种的不可思议的没有用。显示体相有两摊，第一真显示，第二实呢啊。先按照这个显示体相的道理先讲，讲完以后由你们再做解释，所以不是第二摊为实呢。显示体相的论文开始讲，复次真与此体相在，一切凡夫声闻缘觉菩萨诸佛无有真感，非前即生非后即灭，必定上行。两个用意说明讲，诸佛菩萨啊，众生凡夫就包含六凡法界啊，乃至诸佛菩萨的四身法界，真以本心的离体平等平等，过去是暗的，轻微了之也是中央并无差别。扶持就是讲含有，含有道理需要说明，就是显示这个胎生的体相用。现在先讲真以的此体相，真以真心离体本来意义不同，就是指这个法身离体啊。南海人众生讲就是佛心本有个真与自信啊，讲这个真心离体的体，并一个现象，体本来无形无相啊，要其所现的作用啊，个光明讲为之相。真与个此体相啊，一切凡夫，一切包含到一个下面牺牲啊，一切凡夫就是讲六凡法界，三善陀、三摩陀。听有贵学生的三摩托，
请愿我小六的神身汤，欲凡佛界的众生，准以本心，全体供养。上文言，医生的上文，并言讲，上文言讲了两种生长，讲该准以此心也是供养。行菩萨托的菩萨从初发心乃至定果，诸佛已经完成正果的佛果，过去现在已经成佛的十方诸佛，一个真心离体的真义痴心啊，无有真感，真心离体，猜身不真，猜凡不感，就是心经所讲的不真不感。这个真心离体啊，猜身人的结尾，无真假的时候。神就不过真心嘛也是不会安的，并无真假的时候，猜人的反复也无感受的时候，所以说无有真感，生者无真假，反复无感受，安尼无有真感。你也若真心理体的体觉，体无有真感，平等平等，并无差别。你也为众生本有的痴心，知其不可思议。既不是一界，也不是一，也不是两界。意思就是说，诸佛菩萨所听证的真义，不是说我像几七界，几听证的真义像个一界，不是一。如果是一，这就变成老众生不能相应。这样一界啊，这样一界老众生不能服从，就不能相应。所以诸佛菩萨所证的真义不是一，他也不是一样啊，没说众生众生有众生的真义，诸佛有诸佛的真义，完全切开两界，分清清楚楚。众生的真义，然后诸佛的真义啊，分成两界，不能互通，也不能相应，也不能相应。所以说，以下的真义本身，诸佛与众生平等平等，并无差别。回忆回忆，你讲是一吗？在祝福的立场来看，一切众生都是祝福心内众生，众生就在祝福心内，并无差别。既然众生在祝福心内，因此众生各各有真义啊，祝福所证的真义啊，不是一界啊，所以回忆也不是一样。回忆不是说众生的真义和诸佛的真义不能通啊，不能相通的时候就不能感应了，可是能够感应，众生能够背成合格趋向真义，那老佛的真义完全相合，彼此能够得到感应互通的作用。所以这个真义本身，众生与诸佛不可思议，回忆回忆。所以梵音经讲，心佛及众生世上无差别啊，众生心就已经究竟成佛的佛果，然后众生当体也三样，并无差别，平等平等啊，心佛及众生世上无差别，所以不增不减，回忆回忆。那明白了个道理哈，你就可以提这个诸佛的法身无处不变，凡有空间的所在，佛的法身就周边都在位置，凡有时间的时候，佛的法身也周边都在微信。所以数穷三际，往遍十方。因此下面的论文讲，回前际神，回后际灭。前际即是边际，不是讲话你那个真义从前面的边际上对那下子升起来，不是安的，回不是，不是讲话从前面那当时那下子升起来，这样有过去一向就会安的，过去一向就有真义之心，无开始找不到这个开始，不是前期有神迹，也不是说都将来后期有什么处，后以后未来啊，前期是过去，后期是未来，也不是说等到未来后期当中啊，有什么时间会灭掉，没有那个事情。真义本身前面往前看过去无次，往后看未来无终，千未来之永久意思。所以毕竟上行究竟，毕竟就是究竟，究竟七代观察，
正义之心常恒不变，永久于世，万古常新，真心立体本来于世。学太深佛法而先了解这个道理，明白众生本有正义之心，过去莫开始一向就有，未来莫感叹啊，也是亲未来之永久于世。所以不是前之神，也不是后之咩，所以说非前之神非后之咩，毕竟上行究竟一个正义之心从来就是上行不变永久于世。众生本有两个真心，你的永久意识，我的目的就要求真两个真心，因为就是永久意识万古不变。还没进一步解释过，穷本以来啊，心智满足一切功德啊，讲两个真心你的前面只要提，现在讲消，讲一个现象，真意能现种种得消，所以穷根本有两个真意本身一样以来就会安的一个心地上本来满足其余一切功德。前面讲真言门的时节讲空义哈，空义以后讲不空，不空地方就讲心思其就一切功德，恒沙功德像恒河沙数无量无边功德，心地上当下其就其中哪种功德呢？所谓此地有太智慧光明义故，边州法界义故，真实实地义故，此心情将心义故，上落我将义故，清凉不变此才义故。俩分别说明那个真心立体的现象，这个相有不空的意义，不空就是一切功德同时起就所谓自汉文解释上文讲，此家的真心立体体上有两种现象的功能，有太智慧光明呢，既有太智慧，所以本来就有两个智慧。诸佛菩萨所证的根本智慧的智，众生本来其就有两个太智慧，本来其就光明啊。太智慧光明呢，俩根据太把这经讲，把这部的道理就显示这个太智慧光明呢。根据把这个脱离讲，众生本来其就太智慧光明呢。太是太深的离体，也个智慧本来其就本来其就无量无边的恒河沙数的光明诸佛所成就的光明，要众生本来其就，也个因呢，众生本来其就，有按那个缘故，所以为之这个现象不空，有太智慧光明呢，要太把这部的脱离讲。边州法界义故，你要法严经的脱离讲，法严经讲一真法界，一真法界这个光明普遍照耀于十方法界，一个脱离，一个意义众生本来其中。所以释迦世尊神修佛告三叹其在讲，一切众生皆有智慧的相，真于烦恼妄想执着不能证的。所以这个边州法界主边照耀于十方法界，两个意义众生本来其中。这叫法严经讲，所以一个马明菩萨是以把菩提圣言错个论，要把这部讲是太智慧讲明义，要法严经讲是边教法讲义这众生都是当下本来其就神佛也就清真这个本来其就该没有理，真实是第二个也要临开经讲也是要临开经所讲的真真实实众生本起就该这个法性，既能彻底了敌一切诸法，真实实地就是说因一切法的实体不会发生常误，现在我们看的都是妄见，不是真实以本有起就的自信光明就有了一切法所以了一切法真实实地当下了了明白完全真实因是明白，地就是明白，也个意义经济灵体健康讲就众生本来其就，神佛也就知道了个。此心情向心义故，此心情向心经济这个深慢经讲，深慢福音经讲此心情向心所以众生本来此心其就这个情向心义，所以两个脱离众生本来其就，众生在众生佛上按照此心情向心，诸佛真讲修不止，你就没有去法身了。
上浪我唱一个，也是一盘诗的，有一盘景讲，太盘一盘景讲一盘上浪我唱啊，用有意思为之上啊，某时候的苦，给就为之乐啊，究竟吃菜就是为之我啊，本来情腔模样是为之唱啊，是为之上浪我唱一个，也有一个一盘景讲，情量不变吃菜一个。也有生慢点讲，托你讲唔完哈，有嘅生下系冇讲完嘅托你呢，最后留下次再讲啦。